嗨，不骑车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布莱恩。雪怪到现在交车已经大概有2个月，但是我都没让它碰到水。但即便下雨天不骑啊，车子也已经脏了。重机它跟车子不太一样，很多线材跟部件、链条它都是外露的，所以在洗车的时候有比较多的讲究。今天就找到一家专门呢是为了重机而开设的洗车房，叫做三三格纳车库。我们今天就来看一下重机的清洁跟一般的车子有什么不同，有什么讲究？走。不然，就是这是我第一台重机啦。然后其实我对洗车子是蛮讲究，但是重机我就不知道了。可以请教一下，就是洗重机跟一般的车子会有哪些不一样的差别？我们一般来说，重机基本上会比汽车难洗。首先，我们汽车大部分都是钣金面，平面。我们汽车钣金面，那顶多会有一些胶条，会有一些未涂装的塑胶，那这几种构成汽车95%以上的部件。那重机它麻烦的地方在于，一台重机，像我现在这边是街车，它至少会有6-7种以上的材质。你看烤漆件，对，然后塑胶件，对，然后这种算是一些电镀件，这种各式各样的材料，包含引擎这边，对，它硬塑胶、橡胶，各种类型的材质都会在重机上面出现，真的，那再包含这个避震器的衬套这些，对，然后轮框、链条，链条是很多汽车美容不愿意接的最重要的原因，因为处理链条麻烦，链条原厂链非常非常非常容易生锈，容易到你如果洗掉它的油，对，只要过大概5分钟左右，你链条就会开始锈了。5分钟非常夸张。但是我们都知道，那个链条对重机来讲就是它的传动的重要部件，对，對，所以链条如果说锈得很夸张的话，其实会影响到行车安全。是的，是的，对。那重机有这么多的材料构成，然后再来就是一台造价都是蛮贵的。对，我们都知道重机，便宜的也要20-30万，贵的可能要50-60万、100多万都有。對對對，那汽车4平8稳的，它不会倒。那重机的话，一般人在签啊，有的没有。如果这些处理的技师他本身如果说没有那么熟车辆各种重心、各种角度的话，哇，签了一个倒。我今天光是看你把车签进来，我就想说，哇，这要专门洗重机第一件事情，光是要练签车就要练很久。所以一般来说，他们不太愿意接重机，就是重机麻烦。那再来就是洗重机的价格不会太贵，大家会想说，我今天会愿意花1000多块洗车？我玩重机，我大概也只愿意花1000多块。对，那可是汽车这么大一台，重机这么小一台，人家会想说啊，应该相对便宜，对不对？应该比较便宜啊？为什么我这个重机你就要收我一样的价格？洗到这样，为什么会觉得我重机比较贵？那其实就是在这些美美嘎嘎，它这些零碎、这些细缝。对啊，这些细缝好多，懂的人才知道的部件。对，所以重机其实相较于一般的汽车美容，甚至我们平常骑的小机车，都比它来得好处理。所以你本身也是骑重机？我本身也会骑重机。Okay. 对，那我一开始就是因为我自己有在骑。那我请问一下，但是我像我这种是街车，它是外露的嘛？那如果它今天是仿晒的？仿晒的话，壳包的比较多，会比较好洗一点，因为毕竟你就不用去挖引擎。挖这个深处的地方，然后比如说这些部分都是会被包起来的，根本都看不到，而且也对沾不到那边去。对，没错。不过现在仿晒也会越来越不好洗，是因为新一代的仿晒他们流行各种的折角。以前仿晒可能就一个罩这样子，下来就差不多了，像 VFR 那样啊。对对，它就是一个整体件，对对对，会比较好处理。我们现在像 R1、R6那个很刁钻呢。是，没错。那我们就交给你的。好，那首先我会先开始做车体检查。好，所以你检查的目的是说，找它的脏的地方吗？还是说？先责任的归属这些都有，
都有。一般来说，我会先进行车体检查的最大的重点，是因为我们要先知道车体哪个地方有没有什么问题，我才能给予车主建议你做什么样程度的东西会比较好。总不能说每一台来，都不检查，干干净净的，我也跟他说啊，你这个做到最贵的就好，那其实没有意义，是浪费预算。你这台车平常是停在室内啊？地下室是吗？说真的，它今天会那么脏，是我故意弄脏一点的，因为要不然你会没东西洗。了解。它只要是地板上有湿的，我根本都不太会出去啦。对。链条的部分，因为原厂链哦，它油可能上比较多，像这一块有没有看到？嗯，这个一点一点的都是链条油甩出来的。对，在这里。不过我会把它整个洗清，然后再上一层新的链条油。好的。好，那。我觉得你的车况今天做标准流程的美容就可以了。好，对，好的，好的，好，这样大概是需要多久时间？我一般来说，我处理车子说大概是6到8个小时。嗯、首先，我光处理一个侧边可能就要1个小时，再一个侧边1个小时，链条、干式有的没的、嗯，这些加起来大概6到8个小时。所以我会请你比较早来，嗯、就是为了等它冷却，对，还要冷却2个小时。因为像现在这样子，引擎大概在40几度左右。嗯嗯，它会比较好，因为你如果说高热的话，直接水冲下去，那多多少少有一些铝合金的气缸，就可能会有金属的裂缝，就有这个可能，对，有这个可能。我都会跟大家说，可能洗不干净，你顶多下一次不要来。对，可是我若洗出问题的话，那不只是下一次，那他就会常来，对，常来跟你推，常来跟你推，对对对对。I've been feeling so small.Watch the clock ticking off the wall. But tonight I'm letting it go. Spend my coin for show. I'm gonna be myself, or I could be someone else. No one's stopping me now. I'm gonna skip my breaks, I'm gonna make mistakes. I just wanna feel alive. It's just what I do when I'm out so.Try not to hold me down. Feel alive when I'm in this town. Look at those beautiful stars. I wanna drive a faster car. Nothing can break me. No, no, nothing can break me. Try not to hold me down. Feel alive when I'm in this town. Look at those beautiful stars. I wanna take a trip to Mars. Nothing can break me. No, no, nothing can break me.Drive a faster car. Lay my troubles to rest. Blow the smoke through my cigarette. City lights looking fine. And I know this is my time now. I'm gonna be myself, or I could be someone else. No one's stopping me now. I'm gonna skip my breaks. I'm gonna make mistakes.I feel alive. It's just what I do when I'm out. So try not to hold me down. Feel alive when I'm in this town. Look at those beautiful stars. I wanna drive a faster car. Nothing can break me. No, no, nothing can break me. Try not to hold me down. Feel alive when I'm in this town.Drive a faster car. I'm gonna be myself. I'm gonna be someone else. I'm gonna be myself. 我都不知道我的链条长这个颜色哎，你连轮胎都在擦。你看这里就好了。这个我感觉你再把它弄脏，好像是你的不对。帮我用个框框框起来。这有比你原厂拿到还干净。差不多就是这样子了，真的。你找不到一个地方有使用痕迹的、啊，现在看起来。I'm gonna skip my breaks, I'm gonna make mistakes. Try